角士圭现在混得不错，年薪1亿，春风得意，还把母亲接到美国。日本驸马努力上进，经过3次尝试，终于通过律师事务所的考试，升职加薪后真是春风得意。之前很多人都不看好这段婚姻，现在小士圭却用实力说话，给了贞子公主极大的安全感。小士圭在洛文斯坦桑德勒工作，目前已经成为正式的律师，年薪高达1亿日元。曾经这段感情不被看好，如今日本驸马事业有了起色，网友们的态度也发生了改变。去年小士圭通过律师资格证考试，成为正式的律师。该公司对资格证卡得很严格，律师助理只有600万日元，成为正式律师后薪水会成倍增长。纽约州律师瑞奇德勇认为，现在美国经济复苏，律师业也蓬勃发展，除了日常的薪资，小士圭如果表现突出，还能达到奖金和津贴，维持一个小家庭的开销不是问题。由于工作能力很不错，小士圭被调到 Global Trade National Security 部门。目前小士圭有了独立的办公室，由于国际知名度很高，有望成为明星律师。根据知情人士爆料，小士圭情商和智商都很高，深受同事和领导的喜欢。日常工作很繁忙，既要有极高的专业性，还要跟美国联邦政府接洽，可见小士圭的工作能力很不错。小士圭工作的公司在美国排名前100，因此前途光明，未来可期。如今小士圭升职加薪，年薪已经超过1亿日元，并且还有上升的空间。最开心的人无疑是贞子公主，通过自己的努力实现了逆转，小士圭不光能够养家糊口，还将妈妈接到纽约同住。以前大家都不看好他们，现在日子终于好过了，贞子公主选老公的眼光果然不错。婚前举行的记者招待会上，贞子公主就表达了自己的担忧，并且感谢了自己的支持者。即使反对的人很多，贞子公主还是坚定自己的选择，现在总算是守得云开见月。事实上刚来纽约的时候，贞子和小士圭组了一个小公寓，只有40平米左右，甚至连洗衣机都放不下。现在小士圭升职加薪，他们也计划搬到郊区的豪宅中，衣食住行都有所改善。随着收入的增加，小士圭也变得自信起来，接受采访的时候侃侃而谈，就连日本王室的态度也改变了不少，肯定了小士圭的努力，并且为他们送上了真挚的祝福。小士圭的努力大家都看在眼里，用实际行动证明自己，也给了贞子公主很大的安全感。比起待在王室当一个瓷娃娃，贞子公主更加喜欢现在的生活，自由又浪漫还有趣，简直迎来了自己的高光时刻。因为自己有了养家的能力，小士圭还把母亲接到了纽约，果然是个孝顺的孩子。唯一遗憾的事情就是贞子公主的肚子没有动静，或许等到工作彻底稳定的时候才会迎来爱的结晶。小士圭现在终于有了动力，只有自己升职加薪，家人才能过得更好。当初贞子公主顶着巨大的压力结婚，如今看来这个选择没有错，也让自己成功摆脱了黄金牢笼。